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老年人吃水果的学问。最近很多人在传年过60岁不能吃香蕉，这句话听起来吓人。香蕉不是营养丰富、老少皆宜的水果吗？怎么到了花甲之年反而成了禁忌？难道香蕉对老年人的身体有什么隐藏的危机？今天就让我们深入探讨这个话题，看看医生为什么提醒长者慎选水果，以及哪4种水果特别需要少吃。记得看到最后，检视一下您自己是否也中招吃错了水果。首先要强调，老人吃水果确实需要讲究方法，但60岁后远离香蕉的说法未免太绝对。随着年龄增长，我们的消化功能和代谢能力都在改变。一些年轻时吃了没问题的水果，到了老年可能要注意吃法含分量。香蕉就是一个典型的例子。香蕉柔软香甜，富含钾元素、维生素 C、维生素 B6 和膳食纤维，对心脏健康有益，而且能帮助肠胃蠕动，预防便秘。听起来香蕉益处多多，是很多银发族早餐或点心的心头好。然而，对60岁以上的老年人来说，香蕉如果吃得不当，可能带来意想不到的健康问题。为什么一根小小的香蕉反而成了长者们需要小心面对的水果呢？原因主要有2个：钾含量和糖分含量。随着年岁增长，老年人的肾脏功能逐渐减弱，排出体内多余钾离子的效率不如年轻时。如果短时间摄入过多的钾，身体来不及排出，就会导致血钾水平升高，出现所谓高血钾的状况。血钾过高时，人的肌肉会感到无力，四肢发麻，严重时甚至可能引发心律不整、心跳骤停等致命风险。而香蕉正是出了名的高钾水果，一根中等大小的香蕉约100公克，就含有将近360毫克的钾。对于肾功能不佳的长者来说，哪怕只是吃上1-2根香蕉，都可能让血钾飙到危险的边缘。一则真实新闻中，有一对银发夫妻为了通便，连续1周每天各吃3到4根香蕉，结果复诊时发现血钾值升到了危险水平。医生惊呼，再这样下去恐有猝死风险。所以说，香蕉有益健康这句话对老年人来说必须加上一个前提，摄取要适量。对肾脏功能正常的长者，一天1根香蕉问题不大，但最好不要一次吃好几根。而对肾功能不好的患者，医生通常建议干脆不吃或极少吃香蕉，以免引发高血钾的严重后果。再来看看糖分的问题，香蕉吃起来口感绵甜，其实含有相当可观的糖分。一根香蕉的糖分含量约有14到18克左右，是大小与成熟度而定，属于高糖分的水果。对糖尿病患者或血糖调节能力差的老年朋友而言，短时间内吃下2-3根香蕉，血糖可能会明显上升，给胰岛素功能带来负担。随着年龄增加，人体细胞对胰岛素的敏感度下降，胰岛功能也可能减退。如果还像年轻时那样无节制地吃甜水果，就容易出现饭后高血糖，长期下来对血管和代谢的影响都不好。因此，医生提醒血糖偏高的长者要格外注意香蕉的摄取量。熟透的香蕉特别甜，升血糖速度更快，建议这类长者选择略带青皮，还没有完全熟透的香蕉，并且一次只吃半根到1根，甚至可以把香蕉当作正餐后的小点心，搭配一些坚果一起吃，利用坚果的蛋白质和脂肪来延缓糖分吸收，减轻对血糖的冲击。简单来说，60岁后并不是完全不能吃香蕉，而是要适可而止。只要您控制好分量，讲究吃法，香蕉依然可以是您的营养好友。但若贪图一时痛快吃过量，它也可能从天使变成捣蛋的小恶魔。除了香蕉之外，医生特别提醒还有4种水果，60岁以上的长者应该少吃或慎吃。接下来我们就一一来看看这几位水果名单上的刺客到底问题出在哪里。也许其中有些就是您平常爱吃的，千万留意自己有没有中招。榴莲，首先登场的是榴莲，这种水果可大有来头，素有水果之王的美誉。榴莲的气味浓郁特殊，爱的人赞它香浓似奶酪，不爱的人嫌它气味刺鼻。但不可否认，榴莲的口感甘甜绵密，营养丰富，在东南亚地区更被视为滋补佳品。民间甚至有句夸张的俗语，榴莲吃一个胜补3只鸡。
形容它的补养强身效果。然而，对于上了年纪的朋友来说，榴莲却可能是个甜蜜的陷阱。为什么这么说呢？原因主要有2点：高糖、高热量以及特殊的食性。先说糖分和热量，榴莲的含糖量非常高，以榴莲的可食用部分计算，大约100公克榴莲果肉就含有15公克左右的糖分，几块榴莲下肚，相当于喝了1罐含糖汽水。很多人吃榴莲容易一吃就停不下来，但对血糖偏高或糖尿病体质的老人来说，这样的狂欢后果严重，血糖可能在短时间内猛升，导致身体出现高血糖症状，甚至诱发糖尿病急性并发症。此外，榴莲的热量也极高，它果肉中所含的脂肪不算低，其中还有相当比例是饱和脂肪。比如有些榴莲品种吃起来口感很粘稠，那其实就是丰富的脂肪带来的口感。对于本身血脂偏高、动脉硬化或心血管不好的人，过量吃榴莲无异于雪上加霜，可能让血脂水准进一步升高，增加心脏负担。有医生指出，老年人大量摄入榴莲后，短期内血液变得粘稠，血压上升，容易诱发心绞痛或中风等事件。尤其榴莲在中医理论里属于热性食物，吃多了会上火。高血压或患有慢性病的长者，一次吃下半个甚至1个大榴莲，身体往往受不了。现实中就有类似案例，一位长期糖尿病控制不佳的老人，一次贪嘴吃了大半颗榴莲，结果当晚出现严重的口干舌燥、心悸胸闷，被家人紧急送医。检查发现他的血糖爆表，心律也不齐，所幸及时治疗，没有酿成大祸。医生明确指出，罪魁祸首就是过量的榴莲。还有一项特别警告，千万不要榴莲配酒，这对年轻人都是危险搭配，对老人更是如此。榴莲中的某些成分会减慢酒精分解，再加上两者都能使血管扩张、心跳加速。有报道指出，壮年人大量食用榴莲后喝酒导致猝死的个案。所以奉劝各位长者，榴莲虽好味，切莫贪多。医生建议60岁以上的人如果特别喜爱榴莲，每次吃的量最好不超过2-3块小的果肉，大约相当于1小半的量，而且不要天天吃，更不要在吃榴莲的当天饮酒或摄入含酒精的食物，这样才能既解馋又保证安全，不让水果之王变成健康隐患。芒果，接下来出场的是很多人最爱的芒果。金黄的芒果，果肉芳香浓甜，汁水充沛，富含维生素 A 和维生素 C， 还有膳食纤维，是营养价值很高的水果。许多老朋友年轻时就喜爱芒果，那股清香甘甜，到晚年依旧对它爱不释手。然而，芒果看似平易近人，对部分老年人却潜藏着2个威胁：高糖负担和过敏风险。先说糖分，芒果的甜度很高，一个中等大小的芒果所含的糖分可能高达20多克。很多人觉得芒果有点酸甜，纤维又多，似乎不像香蕉那样甜腻，所以往往一吃就是一大碗芒果粒，或者连吃几个芒果。其实这样摄入的糖分一点也不少，对血糖敏感的长者来说同样有风险。尤其芒果的升糖指数也不低，一次吃太多会令血糖波动明显。因此糖尿病患者或需要控制血糖的老人，面对芒果时千万要有所节制。再来说说过敏，芒果是出了名的容易引起过敏的水果。芒果皮和果肉中含有一种与漆树油、漆树毒素相似的物质，对某些人会造成过敏反应。年轻人有不少对芒果过敏的例子，比如吃了芒果后，嘴周围皮肤红肿发痒，或全身起疹子。严重的还可能出现喉咙肿痒不适。老年人的免疫系统常常变得脆弱而敏感，年轻时不过敏的东西，上了年纪反而可能开始过敏。所以如果过去没有经常吃芒果的长者，突然吃很多芒果，有一定概率会碰上过敏麻烦。有位阿姨就是例子，她退休后搬到海南生活，第一次尝试吃当地盛产的小台农芒果，一口气吃了3个，结果当晚脸颊和嘴边皮肤红肿，又痒又刺痛，吓得他赶紧上医院。医生诊断是典型的芒果性皮炎，也就是芒果过敏所致。因此医生提醒60岁以上的人吃芒果要留意自己的反应，初次尝试新的芒果品种时，可以先少量1-2片试试，确定不过敏再享用更多。
另外，芒果在中医看来属于偏湿热的水果，吃多了可能助长体内湿热，对一些有哮喘、支气管问题或皮肤病的老年人也不利。总之，芒果虽美味，老年朋友务必适可而止，偶尔吃一点解馋可以，但不宜过量。特别是血糖控制不佳或有过敏体质的长者，更要对芒果的甜蜜诱惑保持一份警惕。菠萝蜜，第三种要少吃的水果是菠萝蜜。菠萝蜜并非家喻户晓，但是在南方地区含热带地区，它可是鼎鼎大名的水果，个头巨大，一颗常常有10几公斤重，剖开后里面满是金黄色黏糯芳香的果肉。近年来，随着物流发达，北方的市场上也开始出现菠萝蜜的身影，不少老人好奇地买来尝鲜。的确，菠萝蜜的味道很特别，糖佛结合了凤梨和香蕉的香气，又有独特的浓甜，尝过的人不少会喜欢上那种软糯的口感。然而，菠萝蜜对老年人而言却有3大挑战：高糖、高纤维、难消化，以及热性特质。首先，菠萝蜜非常甜，糖分含量一点也不输前面提到的榴莲和芒果。一块拇指大的菠萝蜜果肉，含糖可能就有1-2克，许多长者不知不觉能连吃10几块果肉，结果摄入了20-30克糖还不觉得饱。对于需要控制血糖的人来说，这样的吃法显然不妥。再者，菠萝蜜的纤维特别丰富且粗糙，它的果肉虽软但有粘性，纤维长而韧，很难消化。年轻人一次吃多了菠萝蜜，都可能出现胃胀、消化不良。老年人的胃肠蠕动本来就慢，更是难以一下子处理大量菠萝蜜。身边有位邻居阿婆就曾经为菠萝蜜所苦，她一口气吃了20多片菠萝蜜果肉，因为实在舍不得浪费一大颗，结果几个小时后开始胃胀腹痛，一整天都吃不下别的东西。最后去看医生，发现是胃里塞满了难消化的纤维果肉，引发严重的消化不良。医生只好给他用药促进肠胃蠕动，好几天他才恢复正常饮食。由此可见，菠萝蜜这种水果老年人真的碰不得太多。第三，菠萝蜜属于热带水果，在中医食性上偏温热，吃多了可能让人上火，表现为喉咙痛、口干舌燥，甚至流鼻血。对一些内热偏盛或本来就有慢性炎症，如咽炎的长者非常不友好。综上，菠萝蜜对银发族来说只能算偶尔尝新的少量零食，千万不要当作日常水果大量食用。建议，如果真的想吃2-3片足矣，而且吃的时候细嚼慢咽，有任何不适就应该立刻停止。未吃过菠萝蜜的老人，第一次品尝更要慎重，吃上一片试试味道即可，不要买一大颗勉强自己吃完。健康远比价值昂贵的热带水果更重要，不是吗？梨子，最后要说的这种需要少吃的水果是夏秋季常见的梨子。梨子个头不大，色泽鲜艳可爱，酸甜多汁。很多老年人也喜欢3-5颗梨子配茶当零嘴。适量吃梨子有开胃、生津、助消化的作用。然而梨子却有个外号叫小水果、大寒凉，因为它属于性质偏凉偏酸的水果。对于脾胃功能较弱或胃肠容易寒凉的老人来说，多吃梨子会有一些潜在危险。首先，梨子的有机酸含量很高，吃多了会刺激胃黏膜。年轻人饭后吃几颗梨子可能觉得消食，但老年人如果空腹吃或一下子吃10几颗，反而容易胃酸过多，引发胃痛或消化道不适。尤其本来就有胃炎或胃溃疡的长者，更要远离过量的梨子，以免诱发病情。其次，梨子有一定的润肠通便作用，中医认为它能下气，也就是往下走，促进排便。适度吃几颗对偶尔便秘的人是好事，但如果大量食用，就会过度泻下，导致腹泻甚至脱水。古人有句俗话，桃养人，杏伤人，梨子树下埋死人。虽然说得夸张，但正是提醒人们梨子不能贪吃。有些消化不好的老人听信偏方，空腹大量吃梨子治便秘，结果闹得拉肚子，拉到虚脱，非常危险。此外，梨子还含有较高的钾，同样需要肾功能不好的患者注意摄取量。当然，我们并不是说梨子一口都不能碰，其实梨子富含维生素 C 和抗氧化物质，少量食用对心血管健康还有益处。但是老年人一定要掌握好量，一次吃个2-3颗解解馋即可，不宜一次10几颗地吃。
更不要每天连续吃很多，饭后适量来点离子挺不错，但切忌空腹吃太多。只要适可而止，离子依然可以是老人饮食中安全的一环。以上提到的香蕉、榴莲、芒果、菠萝蜜和梨子，就是60岁以上老人特别要慎重对待的几种水果代表。您可能发现，它们要么糖分高，要么钾含量高，要么性质寒热刺激较强，要么纤维不易消化。总的来说，问题不在水果本身，而在于老年人体质的改变，消化能力下降，代谢变慢，慢性疾病缠身，使得一些年轻时无碍的水果，如今可能成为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那是不是意味着人到晚年就要对水果敬而远之，再也不能放心大口吃水果了呢？当然不是，水果毕竟含有丰富的维生素、矿物质和纤维，是健康饮食的重要部分。医生的用意并非让大家因噎废食，一概不吃，而是希望老年朋友掌握正确的吃水果方法，避开那些容易踩雷的误区。遗憾的是，现实生活中很多人吃水果的方式真的不太对。据说有 99% 的人都在某个方面吃错了水果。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常见的几个吃水果误区，对照一下您有没有中招呢？误区一，饭后立刻吃水果当甜点。不少人习惯每餐饭后马上来点水果，觉得可以帮助消化又解油腻。然而，对消化功能本就较弱的老年人而言，饭后立刻吃大量水果其实不是好主意。因为刚吃完正餐，胃里还堆着未消化的食物，这时再吃进水果，水果中的单糖和有机酸无法及时被小肠吸收，反而在胃里被延迟滞留，可能出现发酵现象。一些长者饭后紧接着吃水果，常常会觉得腹胀、嗳气甚至泛酸，就是因为水果和主食、蛋白质菜肴混杂在一起，不易消化所致。长期保持这个习惯，还可能损伤胃黏膜，引起胃肠功能紊乱。正确的做法是，饭后先休息半小时到1小时，等胃里食物消化得差不多了，再吃水果。特别是像凤梨、奇异果这类酸性较强的水果，更应避免一吃完饭就吃，以免酸上加酸，刺激肠胃。如果真想在餐后享用水果，也最好少量即可，吃个半个苹果或几片木瓜解馋就好，不要变成吃完整份水果的大餐。总之，把水果当饭后甜点可以，但时机和分量都要拿捏得宜。误区二，拿水果当正餐或一次吃过量。有些中老年朋友听说多吃水果对身体好，就走向了另一个极端，干脆用水果取代正餐，或者觉得既然水果有益，那多多益善，一口气吃掉满满一大盘水果。这种做法其实非常不可取。首先，水果并不能提供全面的营养，人体所需的蛋白质、必要脂肪酸以及某些矿物质，水果的含量都很低。如果完全用水果当饭吃，长期下来容易导致营养失衡，出现蛋白质摄入不足、肌肉流失、贫血、免疫力下降等问题。曾经就有一位老先生为了养生减肥，连续1个月每天晚餐只吃水果沙拉，结果体重没减多少，人却越来越没劲。一查发现血红素低下，总蛋白偏低，明显是营养不良的苗头。同时，他每晚大量摄入水果的果糖，肝脏负担加重，血脂也有上升趋势，这跟他原以为的水果减肥完全南辕北辙。由此可见，水果只能作为正餐的补充，而不能取而代之。再者，一次吃太多水果，还可能导致血糖骤升以及胃肠不适。尤其对糖尿病长者，一盘水果下去，碳水化合物含量可能相当惊人。例如，一大片西瓜的糖分相当于好几碗饭，极易造成餐后血糖失控。而过多的果纤维和果酸一下子进入胃肠，也可能引起腹部胀满、肠鸣、腹泻等不适。所以，水果固然是健康食物，但每天的总摄取量应该有个谱。营养专家建议，老年人每天吃200到300克左右的水果比较合适，大约相当于2个中等大小苹果的分量，可以分散到一天中的2到3次来吃，而不是集中在一餐猛吃。不论多好的水果，一旦过量，对身体都可能弊大于利。记住，均衡饮食才是王道，水果再好也不能单打独斗，
取代了正餐反而危险。误区3，长期只吃1、2种固定的水果。每个人都有自己特别偏爱的水果，老年人也是。有的老人爱橘子，一到橘子季节每天吃上5、6颗；有的人酷爱葡萄，买上一大串放冰箱，连着半个月几乎只吃葡萄当水果。还有人迷信苹果，一天1苹果。医生远离我，就真的只吃苹果。虽然这些水果本身都不错，但种类太单一，长期下来营养难免失去平衡。我们知道不同水果所含的维生素和矿物质各有侧重，例如柑橘类富含维生素 C， 香蕉钾多纤维多，葡萄有多酚抗氧化但糖分也高，莓果含花青素，奇异果富含维生素 E 等。如果您老是只吃1、2样水果，等于只摄取到某几种营养，而缺乏其他多样的营养素供给，时间一长，可能出现某些维生素或微量元素的不足。而且当身体习惯单一的食物来源时，肠胃的酵素谱也变窄，反而降低了对新食物的耐受性。更何况固定狂吃某种水果，还有摄入过量的风险。举个例子，1斤葡萄大约含糖60、70克，如果一位老人每天抱着1斤葡萄啃，长期如此，血糖恐怕很难稳定，体重也可能慢慢上升。同时，过量的葡萄还可能导致胃酸多、牙齿被酸蚀等等问题。正确的做法应该是水果品种多样化，老年人的餐桌上可以随季节变换不同的水果，做到5颜6色都有，酸甜软硬皆是。比如春夏来点西瓜，甜瓜解渴；初秋尝尝石榴，柚子开胃；冬天吃橘子补维 C。一年四季苹果、香蕉、梨轮着来。如此一来，各种营养素您都能涉猎一些，不至于因为偏食某1、2种水果而营养失衡。而且多样化还能避免单一水果吃过量引发的问题，可谓一举两得。如果您觉得每天换着种类吃麻烦，也可以试试水果拼盘的方式，将几种不同水果各切一点混合在一起，一次就能摄取多种营养，又增添了口感的丰富度。总之，不要让您的水果清单永远只有老3样，越丰富越好，才能真正从水果中获益。误区4，把水果榨汁当成等同于吃水果。很多牙口不好的长者嫌啃苹果、啃梨费劲，干脆把水果丢进果汁机，打一杯新鲜果汁喝下去，觉得省事又营养。还有人认为果汁更容易消化吸收，对老人更友好。然而，这其实是一个营养误会。水果榨汁后，最宝贵的膳食纤维通常都被丢掉了，只剩下水和糖以及部分维生素矿物质，没有了纤维的缓冲。果汁入口后，其中的果糖会非常迅速地进入血液，引起血糖急速上升。而且因为失去纤维提供的饱足感，喝果汁往往感觉不太饱，过一会儿又饿了，结果您可能摄入更多，热量却不自知。更糟糕的是，一杯果汁往往需要多份水果才能榨成，比如一杯橙汁可能用了4、5个橘子榨汁，但直接吃橘子的话，吃上1、2个您可能就觉得够了。换言之，喝果汁容易让人一次摄入超量的糖分。对老人来说，长期用果汁代替鲜果，不仅容易发胖，还大大增加血糖失控和患糖尿病的风险。此外，有些营养素，比如维生素 C， 遇光遇热很快会氧化分解，果汁放一会，营养价值也打了折扣。所以，千万不要把果汁等同于水果本身。医生建议老年人还是尽量吃完整的水果。如果觉得咀嚼费力，可以把水果切成小丁小块，或用小钢勺挖着吃。实在需要打成果汁饮用时，也请您不要滤渣，连同果泥一起喝下，才能摄取到一些纤维。此外，可将果汁适当用开水稀释，降低糖浓度。如果血糖高，就最好避免喝纯果汁。总之，水果应当以完整食用为优先，这样既能充分获取纤维养分，又不会因为贪图口感方便而暗藏健康风险。误区5，忽视自身病症和药物禁忌，乱吃水果。这点对老年朋友尤为重要。年纪大了，多少都有些慢性病在身，吃水果时更要留心。有些长者没有意识到自己的病情禁忌，该忌口的水果没忌口，导致了问题。典型的例子如糖尿病患者却每天吃大量含糖高的水果，或者肾功能不全的人仍然天天吃香蕉、橘子这类高钾水果。前面已经详细说了，
这种做法极其危险，等同慢性自杀。此外，一些服药的老人不知道水果也会和药物发生相互作用。举一个最著名的葡萄柚，西柚，很多老人喜欢吃柚子，觉得它润喉开胃，但其实葡萄柚中含有一类成分，会抑制肝脏中负责分解药物的酵素，结果就是本来正常剂量的药物，在吃了葡萄柚后，因为分解变慢，在体内积蓄，可能导致药效过强或毒性增加。服用某些降血压药、降血脂药的病人，如果经常喝葡萄柚汁，可能出现血压骤降、肌肉疼痛，甚至肝酵素升高等问题。曾有一位70多岁的伯伯，平时服用降血压药控制尚可，但他有每天喝西柚汁的习惯，结果一段时间后出现反复头晕、站立不稳，测量发现血压低得吓人。医生一追问才知道，原来元凶是他每天的西柚汁，让药效过度增强了。还有我们之前提到的香蕉，对一般人是补钾好物，但对服用某些利尿剂或降压药，例如 ACE 抑制剂、保钾利尿剂的患者来说，如果同时大量吃香蕉，就容易发生高血钾，危及心脏健康。此外，心脏病或心衰患者，有些医生会嘱咐少吃含钠高的食物，这里也包括某些腌制的水果制品，例如话梅、腌李子等等，因为钠摄入过多会加重心脏负荷。总之，老年人吃水果一定要结合自己的身体状况，如果不确定哪些水果该忌口，最好咨询一下医生或营养师，他们通常会根据您的病情给出建议。例如，肾脏病人要避免高钾水果，像香蕉、奇异果、酪梨等都属此列。糖尿病人则多选择低 GI 水果，例如樱桃、蓝莓、番石榴等。正在服药的人则需要避开会影响药物的水果。葡萄柚是典型代表，做到了心中有数，您就不会无意间吃错水果而对健康造成伤害，吃得安心，才能真正收获水果带来的健康益处。看到这里，我们已经了解了老年人吃水果的一些常见误区和需要警惕的水果。那么问题来了，老人究竟该怎么吃水果才对呢？其实原则说难也不难，总结起来就是8个字：适量、适时、因人而异。我们可以从以下几个方面来调整。首先是水果的选择，当季时令的水果往往是最好的选择。当季水果自然成熟，风味佳，营养也达到高峰，通常不需要长途运输和冷库贮藏，减少了使用防腐剂和保鲜剂的可能，吃起来也更新鲜安全。比如夏天的西瓜、甜瓜，秋天的橘子、柚子、苹果、石榴，冬天的橙子、柿饼等等，都是当令的水果。反之，反季节的水果，比如冬天的大草莓、夏天的苹果梨，为了供应市场，可能在种植或运输过程中用了较多保鲜手段，口感和营养也打折扣。当然，偶尔解馋尝新可以，但不建议老年人经常把反季水果当日常，毕竟身体代谢能力弱了，少碰这些可能的化学残留也是好的。多样化搭配也很重要，不要老锁定1-2种水果，每天换换花样。小尺寸的水果每天可以吃2种以上，像上午1份苹果，下午1份橘子，这样营养更全面。颜色深的水果如蓝莓、红石榴，和颜色浅的水果如梨、火龙果都要有，既满足味蕾也照顾营养均衡。还有，如果您的牙口不太好，可以多选择一些软质水果，例如熟透的木瓜、香蕉，适量即可，熟软的水蜜桃、榴莲，注意少量牛奶、蒜蓉香蕉等，这些都比较容易咀嚼和消化。苹果也可以选择粉红女士这类脆中带粉比较好嚼的品种，而像番石榴、脆李这类太硬太脆的水果就不太适合直接啃食了。总之，根据自己的身体条件挑选合适的水果品种和成熟度才是聪明之举。其次是食用的时间和方式，前面提到不宜饭后立刻吃或者空腹狂吃酸涩水果，所以比较好的模式是将水果安排在2餐之间作为加餐，例如上午10点吃点水果，下午3点再来点，既补充能量又不会干扰正餐。而晚饭后如果想吃，也最好隔一段时间，并控制少量，避免影响夜间血糖和睡眠。如果是寒性的水果，像西瓜、梨、
火龙果等，从冰箱拿出来后，可以先放到室温略回温，或者用温水冲洗表皮，别太凉时再吃。体质虚寒或畏寒的老人，甚至可以把水果加热或煮熟来吃。很多传统食谱就是这么干的，比如冰糖炖梨、银耳炖木瓜、苹果煮水等等。通过加热降低水果的寒凉之性，更适合虚寒体质的人。对于酸性强、可能伤牙的水果，像山楂、奇异果、凤梨，建议吃完立刻漱口，或者干脆把它们制成沙拉或汁水稀释后再喝。比如凤梨可以切小块拌在酸奶里，奇异果可以和燕麦一起吃，山楂可以煮水加点冰糖变成山楂茶，既保留营养又减少了对牙齿和肠胃的刺激。再者，对于高糖的水果，除了严控分量外，有几个方法可以减缓它对血糖的影响，搭配蛋白质或健康脂肪一起吃，比如坚果、酸奶、起司少许，或者加点膳食纤维，比如和燕麦片同食，这些都能降低糖分吸收速度。举例来说，同样是一根香蕉，如果能搭配一小把杏仁一起吃，比单独吃香蕉对血糖的冲击要小得多。另外，高糖水果最好放在白天吃，因为白天活动多，糖分容易被消耗掉。晚上活动少，睡前吃一堆甜水果更容易转成脂肪囤积。对慢性病患者，比如糖尿病人，还可以选择低 GI 的水果。GI 值低的水果通常含较多纤维或果胶，升血糖比较慢。例如苹果、梨、柚子、樱桃、蓝莓、番石榴、火龙果、牛油果等，都是相对血糖指数友善的水果。当然，吃的量仍需注意，低 GI 不代表能无限量吃，但相对安全些。还有一点要注意的是，某些水果和食物搭配相克的问题，坊间有许多传说，例如螃蟹不能和柿子同吃，否则会中毒，牛奶配橘子会拉肚子等等，大部分听听就好，没有科学根据。但是有一条对老人来说确实值得留意，柿子不要与高蛋白食物同食，因为柿子特别是麝柿含有较多的鞣酸，如果和鱼虾、蟹、海带、豆浆等高蛋白同时大量食用，鞣酸会和蛋白质结合，可能在胃里形成硬块，胃食。年轻人胃酸足，胃肠动力强，偶尔这样吃也许问题不大，但老年人胃酸普遍较少，胃排空慢，就比较容易形成胃食。所以如果午餐有吃很多海鲜高蛋白，下午就别马上吃柿子，可以隔几个小时以上，或改日再吃。同理，吃柿子最好选在两餐中间单独吃，而且不要贪多，吃完适量喝点温水，有助于避免鞣酸滞留。其他还有像吃完榴莲不该马上喝酒，服药期间避免葡萄柚等等，前面其实都提到了，就不再重复。总之，讲究食用时机含搭配技巧，您就能把水果的益处最大化，同时把潜在的坏处降到最低。最后要强调的是适量这个关键词，无论什么水果，再健康再营养，也得控制好每天的总摄入量。老人新陈代谢率低，吃进去的糖分脂肪不容易消耗，一不小心就转化成体重和血脂、血糖的负担。而且老年人的身体对微量元素的调节能力也弱，水果吃过头，各种元素过犹不及，都可能出问题。比如胡萝卜素丰富的木瓜，芒果吃太多，有些老人皮肤会变黄，胡萝卜素血症，含钾高的椰子水，香蕉猛喝猛吃，前面说了会高血钾，连维生素 C 吃过量都可能造成肾结石风险升高，所以再好的东西都要懂得适可而止。平日不妨给自己定个小规矩，每天水果2到3份，每份约一个拳头大小，饭后立刻馋了就忍一忍，改成2餐之间吃，睡前2小时不吃水果，避免影响睡眠和消化。每种水果浅尝辄止，不暴饮暴食，这样几乎可以保证万无一失。顺带提醒一点，老年人吃水果前要注意清洗，有些水果表皮残留农药或寄生虫卵，应该削皮的削皮，例如菠萝、山楂，可以连皮吃得像苹果。梨也务必用流动水仔细冲洗干净，必要时用水果刷轻轻刷洗表面，减少农药残留的摄入。这些细节做到位了，更能保障您吃得安心。现在我们再回到开头那个问题，年过60岁不能吃香蕉吗？相信看到这里
您心中已经有了答案。没有哪种水果是老年人绝对不能碰的禁区，关键在于您是否懂得根据自身情况去选择种类、控制分量和调整吃法。香蕉也好，榴莲、芒果也罢，本身都有其营养价值和美味，只是在不适合的人、不适当的吃法下，可能会产生不良影响。我们应该做的不是谈果色变，而是因地制宜、因人而异的享用水果。回想您平时的吃水果习惯，有没有犯了我们上面提到的错误呢？如果有的话，现在调整还来得及。毕竟预防胜于治疗，早一点改掉不好的习惯，就能少一次可能的健康风险。别让99%的人都吃错了。这句话在您身上应验，我们完全可以成为那聪明健康的1%。老年生活本该有滋有味，水果就是大自然给我们的甜蜜馈赠。只要吃得对，既能满足口腹之欲，又能收获满满健康。希望每一位银发族朋友都能聪明的选择和享用水果，让他们成为您健康长寿的好帮手，而不是暗藏祸心的隐形杀手。祝愿大家都能吃得开心，吃得安心，活得更健康。